欲火越大，越易失眠睡不着。一个中成药滋阴降火，养心安神助睡眠。欲望越大，越容易失眠睡不着。生活中总有这样一部分人，欲望很强，总是控制不住去想那回事儿。往往这种人到了晚上就容易失眠睡不着，就算心里不想那种事儿，也一直失眠睡不着。这其实就是因为肾阴虚，虚火太大，熏扰心神了。心神呢是主宰思维意识，通常心发动指令后，人就会产生欲望，所以虚火一往上，熏扰心神，定力就不行。另外，夜以阴为主，若阴虚为阳所胜，则终夜烦扰而不眠。简单来说，就是阴虚火旺时，心神受扰，就会出现心情烦躁、失眠、睡不着的情况。甚至当虚火大到一定地步时，熏扰精室，还容易出现阳强易泄的情况。我之前有个粉丝，主要是想来找我看阳强易举早泄的，问了之后发现他这个人失眠也很严重，晚上睡觉的时候心里不是烦躁，就是心悸发慌，而且经常睡着后出一后背汗，最后还老是口干口渴、头晕耳鸣、腰酸腿软的，舌头颜色红，舌苔少。另外，平时还伴随着轻微眼睛干涩、看不清楚、四肢发麻的情况，这种就属于肾阴虚，影响心神，心神不交了。同时，由于肝肾同源，出现了些轻微肝阴血虚的情况，所以调理的滋肾阴，交通心肾，同时滋肝。所以用六味地黄丸为基础方，配上黄连阿胶汤加减，以及一些滋肝阴、养肝血的中药。他用了一疗程之后很惊喜，说不光欲望大、易泄的情况好转了，连睡觉都比之前快、比之前安稳了。这就是因为滋补肾阴后，把这虚火降下去了，火没了，不扰心神，不扰精室，那早泄和失眠的情况自然也就会得到好转。而如果是中成药的话，就可以参考六味地黄丸，要是失眠严重点的，可以搭配个坤泰胶囊一起调理。不过中成药见效缓慢，而且如果你身上还有其他症状的话，我建议最好是线下到专业医疗机构找专业医生帮忙辨证调理。那今天分享的内容就到这里了，我们下期再见。